一般我們睡覺醒來都是要壓槍一下。笑什麼？你那麼了解？睡吧。幹啥？搞不搞？搞什麼？你不要这裡亂來。誰呀？搞什麼地方搞你啊？快點，多少錢？你別等下拿抓你回去當壓寨夫人。哎呦，好大的，這沒有，出不出？你看嘛，髒一點呢。哎呀，搞這種。亮不亮？哎，這個身材，給你亮見沒有？這樣你看那個嘴巴圓圓的，像你嘴巴。你看，我肚子髒啦。正常，魚沒有粘液呢。跟你老公那個差不多。幫我殺一下，我不賣給你了。男的都一樣，殺呀！你還想要我了？我賣給你個屁！你每次都殺我的，給8塊錢我賣給你，我不賣給你了。哎，這個還要甩我1巴掌，你看嘛。那要不然我每次拿來你就說死魚，所以我才叫你死魚妹了，死魚婆了。亮不亮？賣還是不賣？不賣，賣給你個屁！賣你都不夠我去按摩一次，賣給你，是不是？你幫我殺，等一下我幫你按。Oh my god！我幫你按來。平時我去也是這樣的，我給錢給人家，我還幫他按，我叫他躺那裡，我幫他按。哎，哇，這個棍子牛逼哦！這個在你腦上敲這樣一棒，等下摁了之後拿這個板你回去放在地窖裡面慢慢琢磨，關起來生8個兒子，看一下那個後橋大不大？後橋大生了8個兒子。有毛病啊！是吧？我老媽教我的說，娶媳婦都要看這個大的能生養啊，懂沒？太扁了就不得，扁了生不出兒子。進嘴啊，粘液進嘴裡面。什麼東西？你說進嘴就是進嘴。哎呦，我一次就這麼大一個。喂，你就脫啊！你穿那麼多衣服幹什麼？你還怕我看見了？我不是給你看，你知道沒有？你脫了你才好，那魚才好賣。你脫了這個胸口放低一點，你的魚就好賣的。平時我去擦皮鞋的時候，人家那種就故意穿得很低的。反正我去20塊錢給他擦一次皮鞋都能保養服，知道沒？哎呀，你不要在那邊看人。沒有，這種叫營銷手段，你都不懂，怪不得你在這裡沒事做沒魚賣。領口要放低一點嘛，你看那種擦皮鞋那種女人脖。那你想講為什麼不在這邊？這髒啊！搞快點啊！這擦什麼擦？回去叫你老公幫你吸對吧？我懶得跟你溝通，你真的是3句不提不理1句這種。沒有辦法，像我們這種老光棍呢，只能來表達一下下次的大媽。什麼大媽？那也不是大媽，你別動了，這個還沒用過呢。沒用過，我幫你用多了，準備都不行了。不行，剛將來的。哦，這個多爽！你別纏我的尾巴起來，這個你幫我剝一半，分你半點。有什麼好長的？你真的是，你想長的都這條尾巴，它會長不出滿天的嗎？這個一般我就是放在口袋裡面拿着這個拿。懶得。這個是男人的秘密，你不懂。一般我們睡覺醒來都是要壓槍一下。笑什麼？你那麼了解？別再影響我了，叫我割對手啊！我跟你講。砍一大半的了，留一半拿去吃，吃飯聊真香。影響我啊！我跟你講。我看這裡畫的好整齊。這個頭好硬的，能不能砍？肯定能砍啊！可以了。小錘子。那你就拉鏈放低一點嘛，是吧？如果我是你來賣魚的話，我坐這裡我就是專門折點緊的那種，在那腿上那種。你來啊，來啊！然後你的小再放中間放個洞啊。刀鋒哦，這刀很硬的，我看見你砍很容易。所以我們自己釣得過啊，有時候我們自己再拿回家殺，這個肉亂七八糟，那個頭砍都砍不見，很硬的那個金魚頭，這頭能不能砍？這麼硬，怎麼就不能砍？得把你家刀砍。拿你手看一下，手過來試一下。不是手的問題，因為我也沒錢賠你。你拿你手來試一下就知道了。我這個，你這種是裝的，女人30有狼40有虎那種。搞得我都沒有力氣搞這個。這個你看這肚皮挺亮的，叫你賣給我你也不賣。不賣，你每次都給7、8塊錢一斤，我賣給個屁。7、8塊錢都好了，現在沒有人收你就好，你就哭，跟你講。沒有人收，我在河邊，他們問我要500塊錢一條，我都不賣。那你又不賣，怎麼弄？切小一點啊，怎麼弄？切小一點。定了沒有？哎呀，你要哪樣乾淨？你自己幹。快點了，別囉嗦。哎，砍小塊一點。全部砍小是吧？小一點。哇，你這個，那你砍挺輕鬆的不？刀多鋒利啊，肯定輕鬆啊，是吧？
怪不得你不说我还没注意看。你以为？你以为是啥？有，像他们切肉一样这样。哦，是我，刀不错哦。那废话，刀肯定不错啊。这种隨便搞的骨頭，像剛才劈那個魚頭這麼硬啊，這個那麼硬也能砍，我換一把那種砍骨刀。不用啊，看你們刀比較小，平時我們在家那個刀只能切片那種頭，根本砍不了。砍不了啊。但是我這次砍那個魚頭，刀都砍崩了。砍不了那是你的問題吧？你家不會崩吧？不會崩的。那我要砍了，我砍切片豆腐一樣哦。那你以為啊？可以。肯定可以啊。嗯，今天釣魚，但是家面都沒有一把好用的刀。啊？沒有吧？是啊，買不到。你釣魚都沒有一把好刀，怎麼行啊？你們在用沒有什麼不好用的，那種砍雞砍鴨都砍不了。哦。說這種大魚，切一點肉還要拉來拉去。是啊，那也挺麻煩的哦。哎，我只是想問你，像你們賣魚去哪裡買刀？是自己打的嗎？沒有自己打的，這是去廠家定制的。廠家定制的刀。你能不能說普通話標準一點？我廣西的不標準。精通那個。哎，這個你砍完你能切幾片給我看一下？能切啊，有什麼不能切？這樣的。反切兩用的嗎？對啊，肯定是兩用的刀啊，因為我們這種專業殺魚嘛，換來換去就特別麻煩。要砍一下，要切。對。就是我問你，能不能幫我搞一把？我？啊，我搞不了哦。這一半你跟你換。不要。我這一半賣100-200塊錢，你這刀值那麼多錢嗎？我這不值。雖然不值那麼多錢，但是我也不換，我這個就是2位數而已。你以為呀？幾十塊錢是吧？對啊。哪裡買的？我這裡呀，我這裡肯定是沒有的。你想要你就直接點我頭像進裡面去，你自己去買哦。點你頭像是吧？啊？搞什麼動作？對。大白天我敢怎麼搞？你晚上你咋搞就咋搞，你不要來弄我。哎。哎呀，你還想要你這魚沒？要加工費嗎？這個肯定要啊，誰會免費幫你打工？多少錢？5塊錢對吧？5塊就5塊了唄，反正又沒有什麼要求，是吧？這一半錢吃不完那麼多，我找5塊錢啊。可以，來，你拿着這一半。我找給你哦。哎呀，這手環，手環，找給你吧。啊。